发现一个问题，就是很多女生都希望自己的全身都白得发光的那种，但是呢，防晒没有涂，身体乳也没有擦，那你要怎么白啊？就做白日梦吗？再没意思，再坦白咗啲，咁你做人唔可以咁啊嘛，系嘛？你要得到啲嘢，你肯定要付出啲嘢噶。哇，天下没有就是免费的午餐的。我本来就是一个黄皮，那我想要做到全身这么白，你们知道我背后付出了多少努力吗？今天呢，我就来给你们呢一一的分享一下我这么多年的一些美白秘诀。第一点，我们最基础能做到就是你每天出门之前一定要涂防晒。关于防晒具体这个点呢，我就不唠了，我已经推荐过很多次了，有兴趣宝贝呢，直接去翻我以前的视频。防晒呢，在美白呢这边呢，只是属于一个敲门砖。站在不会变黑的同时，我们要去做什么？主动型的去打击掉那些黑色素，要变白，对不对？ OK， 那这个时候呢，就分为涂抹的以及内服的一些美白产品。内服的呢，我一共分为两种，第一种呢就是健康类型的，我之前给你们推荐过这种柠檬片啊，每天喝水的时候就可以补充了，还有这种很好吃的一个糖果，不要看小一个日常的补剂啊，就是这种是积少成多，然后一天养成的那种提亮肤色一个习惯。然后第二件事情呢，就是大家比较急于求成的内服的东西，你们都知道美白丸以及美白饮，这俩玩意儿呢我都试过，我吃的也是大名鼎鼎的 Pola， 但是呢我要实话跟你们讲，我这两个我身体都承受不了，因为我吃完之后我的姨妈期就会混乱，那我不能吃药，我只能通过一些外用涂抹式的一些美白产品来达到美白了。其实对我来讲呢，一个就是防晒，一个就是外用的，对我美白呢是非常有效果的，并且呢我是持之以恒，久而久之都是坚持做哦。我从洗澡沐浴露到身体乳，全部都是用含有美白成分的。我这一栏的身体乳里面，你随便找一支呢，都是含有美白效果的。所以呢，我是很倡导大家一举两得，就是大家涂身体乳的时候呢，跟我一样选择有美白功效的。今天我主要其实是想给你们推荐一个我说的很好用的一个美白身体精华的，这支是我近期用到的心头爱，我相信想要美白的女生你们用完它一定会来感谢我的。准确的说，它不是一个身体乳，它是一个身体美白精华，哎，就是我们不需要再用昂贵的美白精华涂在身体了，它直接就出了一支靶向性针对美白的身体精华，并且在夏天用一点都不黏腻。美白身体乳里面呢，一般呢它只是里面还有烟酰胺是做美白的，就一个成分，顶多也撑死两个成分做美白，但这一支呢，它里面含了有三大的美白成分，一个是烟酰胺，一个是谷胱甘肽，还有一个呢是熊果苷。这三大美白成分呢是美白界的一个业界大佬。皮肤黑呢，是因为首先我们年纪来了，皮肤氧化了，产生了很多自由基，变蜡黄了，它就是紫外线照射，照射到你的皮肤呢，它会刺激我们皮下的酪氨酸酶这个东西，它的活跃度一旦高了，跟那个多巴一结合，它就会变成黑色素。黑色素传递到皮肤的表层的时候呢，你就会变黑，你就会变黑。So, 我们知道了这三大的美白成分，它们的工作是什么？烟酰胺它负责呢去干扰这些黑色素向其他细胞的传递，防止黑色素产生更多，而且可以促进新陈代谢来去变白。那熊果苷以及谷胱甘肽呢是去阻止你那个酪氨酸酶活性的，就从根源上它就已经扼杀了那个黑色素的生成了。谷胱甘肽也是我们经常听到那个打美白针里面注射进去的那个成分，超级的安全的。然后他们用到的那个熊果苷呢，也是他们拿到有专利号的熊果苷。这三大的美白成分结合在一起，你真的能感受到这一支美白精华是真的来认认真真做美白的。我现在每天晚上洗完澡了，都是用它这样子挤在我们的身体的手臂啊、腿啊这样子，然后摩擦，它很快就吸收了。一般洗完澡的我就是直接这样抹在腿上，跟水一样，一点都不会黏腻。抹完之后就感觉自己滑滑嫩嫩的，特别特别舒服，感觉每擦一次自己都要变白的那种心态。你就会很愿意坚持用下去的，而且用完之后你就很保湿，不会黏腻，而且它这种轻薄的质地真的好适合在夏天涂啊。如果是冬天的话，我可能再叠加一个乳呢都不会厚啊。大干皮的话，如果你是油皮或者是你皮肤不是特别干的话，我觉得只用它一支也够了。很多人会担心说一个美白精华那敏感肌是不是不能用，很神奇的是这一支美白精华它通过了 FDA 的认证，是敏感肌都能用的一支美白精华。它里面用到了一个专利的神经酰胺三，就是修复皮肤表层的，还添加了他们的一个天然专用的抗敏成分，所以呢，如果你是容易发红啊、发肿啊、敏感的肌肤，用它都是完全可的。而且我真的非常喜欢它的味道，还有它的质地。这个我觉得就是以最轻薄的质地用到了最高效率的美白成分。我200克一支，我已经完全把它放在床头了，我要续杯了，快空了。你们真的很少遇到有美白身体精华吧？被我找到了。美白这件事情呢，真的需要我们的坚持，久而久之慢慢形成的。但你相信我，坚持涂身体乳这件事情呢，我一定不会害你们的，你们一定会感谢我的。几年后，你就能感觉到你每天坚持涂涂抹抹，一定会比你的同龄人看起来皮肤年轻嫩滑很多。二选一，你看着办吧。Yeah, yeah, yeah, yeah.
我喜欢你的眼睛，你的睫毛，你的侧脸，喜欢你嘟着嘴巴说叫我涂眼圈。能不能不分手？那我们玩骰子，你赢了我们就不分手。好。三个七。加一个。Everybody 在你头上爆。Let's get it poppin'. Let's get this club. 你准备好了吗？都是我。Told me don't you cry when you're down, but mom there's a tear every time that I blink. Come on. 皮革船会倒，小姨子会跑，只有我的女人到老。你爱美女，我不配。你说我的形象跟你一直不退位，头发有点飘散，身材没有她好，没关系啊。我们下一位。뭐해라는두글자에네가보고싶어날속마음에담아오走月，上半年没挣钱，下半年看着也挺悬，该吃吃，该喝就喝，再努力也买不上跑车。别着急，我得快乐，今年穷的不止我一个。我누가나를꺼내줘이상처로가득한내영혼속에서괴물들이넌하늘은떠나지못한너의모습이네가알고나뭐야사주진홍일창何必情深一往昨日人去楼空泪未了你这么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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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美美。Báilame como si fuera la última vez y enséñame ese pasito que no sé, un besito bien suavecito, bebé. Taki taki, taki taki rumba. 这件事情不是我做的，但我没权没势，他们是不会相信我的。Where are my bad girls at?